PlayStation Plus 全新的订阅方案，五月底在台湾等亚洲地区展开营运，主要是让玩家能够透过订阅制，一口气玩到许多 PS 的独占大作，也可以借此回忆一些古早时期的经典作品。上次电玩风做了台版首日上线的报道，当时第一天推出时的收费问题造成了不小的风波，游戏量也与开始大家预期的有相当的落差。想知道详细的玩家可以看我们之前的影片。紧接着在堪称公测的亚洲区上线之后，日本的新版 PS Plus 在6月2日开始营运。我们发现在日版 PS Plus 里，同样是升级版，收录的内容也与台湾版有着不小的差异。可以看到页面上，光是在 PS4 和 PS5 可以使用的游戏，台版是242款，日版则是275款。像是发路控的台柱《英雄传说》以及《伊苏》两大系列，在台版就仅有收录《伊苏7丹娜的陨梯日》，但在日版可是有非常多款。其他像是日本一等较为日系的厂商作品，也几乎都只有在日版登场。相较之下，台版的名单就比较偏向美版的阵容，像是知名的真人快打系列以及 Payday 2等欧美系作品，就只有在台版才有。但 Bethesda 的《一城余生》和《毁灭战士》系列反而是日本才有，台版则不见踪影。我们大概推测出，或许是因为代理和版权交接尚未谈拢，所以造成无法收录的状况。已经订阅的玩家也不用太紧张，毕竟 PS Plus 订阅还在发展初期，或许等到未来制度更加明确时，这些游戏就有机会跨越地区差别的限制，老玩家们可以再观望一阵子哦。